当我用网上买的道具假装很有钱，看闺蜜什么反应。1米8的快递到喽！你买了啥东西啊，这么沉？哎呀，你帮我打开一下，我在玩游戏。怎么了？这么有钱？我爸给我寄了零花钱。别骗我了！你爸给我寄的，你知道我从哪里来的？你们家这么有钱？他说我不够花，还准备再给我寄一点的。你们家这么有钱，你咋没有？我家一般都很低调的了。那这样说的话，我闺蜜是个富婆呀。怎么了？那不就约等于我是个富婆？你说这个钱我们怎么花？那当然是给你花，这是你的钱，我怎么能花呢？那你刚刚都说我的不就是你的吗？你确定不花？那我自己。走吧，一起做富婆。然后我们去逛街。姐啊，你看这个厨具，我们买个这个厨具吧，到时候我们可以一起做饭，还能 PK 呢，看谁做的好吃。但是我们平时都不做饭，不都点外卖吗？也是哦。哎，那你看这个竹签冰箱，左右一点缝隙都没有，颜值又特别高，放在我们家肯定特别好看，而且它的整体观感也很高级，对吧？是啊，这样一对比，我们家冰箱确实逊色了。而且这冰箱还是细胞级养鲜的冰箱，3文鱼存放7天还能生吃，冷藏冷冻双重杀菌净化。你看，打开冰箱一点异味都没有，要不就换一个吧？你说怎么样？可以啊，哎，我去问问店员啊。您好，咱们品牌国庆9月24号到10月7号活动期间可以享8重礼，像您家如果想换冰箱，就可以参加以旧换新活动，并且最高可领1000元补贴。这么多福利啊，那我们就订那个吧。哦，哎，等一下，我其实在家已经给你订了，准备给你个惊喜，你回去就可以看到了。真的？嗯，那走啊，回去啊，走。好戏开场了。什么呀？冰箱，这不是旧冰箱？这冰箱买了呀。还选了你最喜欢的粉色双开门。我要这个，我要那个大的。我没钱呢，怎么买那个大的？你自己看看。